好吃下饭奶青椒鸡。哎，今天唐大厨教你做的啊。首先啊，我们选用这个去骨的鸡腿肉啊，用生抽来腌制它，少许白胡椒粉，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腌制啊5分钟。锅内我们倒油之后呢，哎，烧到60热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腌制好的鸡肉啊下锅了，先煸炒。你看，煸到它，哎，这个表面收紧的时候，哎，我们放入姜片，还有蒜片，还有这个葱段，然后我们继续的煸炒。我们放切好的这个啊青红门椒，哎，一块儿合炒。这个第二环节一定是大火啊，大火旺火啊来煸炒它。好了，这时候这个尖椒啊已经煸软了，我们再加入啊生抽，还有老抽。适量的盐、白糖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啊青花椒啊鲜的青花椒，哎，加入一块儿合炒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时候呢加入半勺蚝油，继续收汁。好了，您看啊，我说了这第三步很重要啊，把这汁啊全收净啊，吐油了，这香味啊全都出来了。这样呢，我们可以出锅了。青椒鸡就做好了。如果你喜欢呢，请给唐大厨点个赞。